这是一具站立的尸体，死者是26岁的托尼，来自史丹顿岛。之所以站立死亡，是因为他的后脑被直直插入了安全套贩卖机上的投币槽，投币槽是钝器，凶手必然花了很大的力气。地上有少量垂直滴落的血迹，还有一个大皇冠，这个头饰来自死者哭得梨花带雨的未婚妻，明天就是他的婚礼，他却在最后的单身夜一命呜呼。这里是一间鱼龙混杂的酒吧，据伴娘团们介绍，案发前他们正在玩一种很新的游戏，就是戴上糖果项链，让酒吧里的陌生男人从项链上咬下一颗糖果，作为交换，男人必须从贩卖机上买一个套套做回礼。伴娘团们这一路收集了不少安全套，令人诧异的是，他们在这里碰到了网球明星约翰麦肯罗。姑娘们介绍，就当麦肯罗咬下糖果的时候，死者突然闯进了酒吧，他看到了未婚妻和麦肯罗亲密的一幕，当即怒不可遏。死者跟着麦肯罗进了洗手间，然后就发生了凶案。这里很多人都宣称看到了麦肯罗，他甚至还在粉丝的身上签下了自己的大名。这么说来，是麦肯罗杀了托尼。你别说，除了网球明星，普通人还真没有这么大的力气。鉴证科提取了地上的血样，随后将尸体连同套套贩卖机一同运到了验尸房。死者的额头上有个伤口，里面嵌着一小块坚硬的白色物质。拔出投币槽，死者的嘴里咔啦咔啦吐出了俩硬币，如果运气好的话，硬币上还能找到指纹。尸检结果显示，托尼死于脊髓断裂。安全套的价格是75美分，而投币槽里最后投入的硬币只有50美分。按照游戏规则，麦肯罗吃了新娘的糖果之后，需要花75美分买个套套当回礼，可他只投了50美分，死者就冲了进来。他认定了麦肯罗买套套是想跟他的未婚妻不可描述，然后凶案就这么自然而然地发生了。可如果凶手真的是麦肯罗，人家这么大个明星，不友善的粉丝多了去了，他要是每次都杀人，得杀多少啊？约翰麦肯罗如今就在纽约落脚，每次出行都会有一大票粉丝围着他。本以为 CSI 也是来要签名来着，没想到人家当他是个杀人犯。麦肯罗好生气啊，他可洁身自好了，从来不去酒吧，更别说杀人了。可案发现场这么多人都宣称看到了麦肯罗，这该怎么解释？更别说有个女粉的身上还有他的签名。于是斯黛拉联系了麦肯罗的经纪人，结果人家还真的有不在场证明。经检测，死者额头里的物质是高磷石和树脂的粘合剂，也就是烤瓷牙的贴面。凶手与死者缠斗时撞裂了牙齿，可刚才麦肯罗的牙齿还是好好的。不过有钱人嘛，有个24小时待命的牙医也不是什么稀奇事。牙齿上的 DNA 已经被死者的血液覆盖，糖果项链上的 DNA 也早就被污染了。投币槽里，凶手硬币上提取到的指纹与麦肯罗并不匹配，数据库中也找不到记录。不过地面的少许滴落血迹，经鉴定与麦肯罗的 DNA 相符。这么说来，麦肯罗确实去过现场，可他的不在场证明是如此完美，一个人怎么会同时出现在两个地方？于是小黑再次化验了血迹，在其中发现了储存血浆用的防腐剂，新鲜的血液里是不会有防腐剂的。于是警方怀疑那些血迹会不会是真凶的栽赃陷害。麦肯罗如今被凶案翻得焦头烂额，为什么现场会有他的血？麦肯罗仔细回忆，他在2个月前参加了一场献血活动，当时为他抽血的医生叫做山姆，山姆是注册的抽血师，经常会帮一些名人抽血。丹尼在刑事情报中心查了山姆的名字，原来警方早就盯上他了，因为这个山姆用化名在黑市上注册了一个购物网站，高价出售名人的血液，其中麦肯罗的血浆售价100美金一小瓶。于是警方怀疑凶手带着血浆钥匙串，厮打中玻璃瓶破了，麦肯罗的血才滴到了地上，所以他们要找的是一个长相酷似麦肯罗的超级粉丝。于是他们找到了抽血的医师山姆，山姆说自己就是一个创业青年，只不过创业的手段超前了一些罢了，这也有错吗？山姆提供了麦肯罗头号粉丝的邮箱地址，丹尼在邮箱上提取到了指纹，与案发现场的指纹吻合。私生饭们有个 APP 叫纽约狗仔世界，里面记录着明星们的出行记录。就在刚刚，有人看到麦肯罗正在干洗衣服，而真正的麦肯罗正在家里，更别说他压根不需要亲自洗衣服。事不宜迟，斯黛拉和丹尼循着 APP 里的地址终于找到了另外一个麦肯罗，原来他叫做吉米，吉米的牙齿恰好缺了一块，他就是与死者缠斗的凶手。吉米说，因为自己长得像麦肯罗，所以常常会被粉丝们错认，起初他还会解释，可那些粉丝们又是送礼物又是陪睡的，久而久之，吉米就沉浸在虚假的明星光环里无法自拔。
于是他成了麦肯罗的头号粉丝，买他的血浆，模仿他的签名，甚至通过微整让自己和麦肯罗长得一模一样。望着审讯室里拙劣的模仿者，真正的麦肯罗气疯了，那帮粉丝是瞎了吗？李龟和李鬼都分不出来。案发当晚，吉米往套套机里投了硬币，想要买个套套给死者的未婚妻当回礼，不想死者冲了进来，他听不进任何解释，二话不说就揍了吉米。吉米不过是反击罢了，哪知道劲使大了。死者有错在先，吉米算得上防卫过当，本来只要主动自首就没多大事，可他把自己当成了麦肯罗，为了维护麦肯罗的名声，他选择逃离现场。这货入戏太深，傻得很天真，明星有专业的公关团队和律师团队，他可没有。不要怀疑，这集不管是李逵还是李鬼，都是由著名前网球明星约翰麦肯罗本人饰演。他曾获得过四次全国单打冠军，三次温布尔登锦标赛冠军。因为脾气超烂，麦肯罗也被称为网球史上最臭名昭著也是最受欢迎的球员。退役之后，麦肯罗就开始以玩票性质进军影视圈，但大部分时候都是本色出演。最近几年他都在英剧《好想做一次》中客串，为他抽血的医生山姆由1981年出生的男星尼尔·布莱德森饰演，他是《丑女贝蒂》中第四季出场的泰勒，《高保奇人》中的康诺利上尉，还是《无耻之徒》第九季中蔑视白人特权的马克思·惠德福德。案件了结，说完了副线，我们继续来看主线剧情。在上集中，麦叔抓住了连环杀手多布森，不想这个神经病为了陷害麦叔，居然从20层高的楼上一跃而下，当场死亡。因为证据不足，检察官没有起诉麦叔，但这起案子引起了相当大的争议。于是为了向民众交代，也为了保住自己的政治地位，局长居然下令对麦叔展开了内部调查。在法庭上，麦叔被刻画成了一个心理变态的执法者，他不顾多布森的苦苦哀求，依然恶狠狠地将他从楼上扔了下去。要知道，多布森可是一个连续虐杀了几名女性的大变态，控方自己也是个女人，不相信一个记录优秀的警察反去共情一个连环杀手，也是挺让人迷惑的。麦叔是出了名的随心所欲，他愤而离场，他才懒得陪这些圣母神经病一起疯呢。麦叔依然记得多布森跳楼前的那句话。在证据不足的情况下，疑点利益归于被告。按照正常程序，麦叔一点事都没有。可麦叔知道，局长准备参加市议员的竞选，为了拉到更多的选票，打造铁面无私的正面形象，他这是铁了心要毁了麦叔的事业，让他当政治利益的牺牲品。在各种暗箱操作之下，麦叔的任何辩解都是徒劳的。局长先是埋汰了一顿麦叔，随后对着识时务的弗拉克一阵猛夸。很显然，他这是想拉拢弗拉克，扶持一个新的队长上位。紧接着，弗拉克上庭，讲起了整件事情的来龙去脉。几年前，弗拉克手底下有个黑警私吞了收缴来的毒品。在第三集第八集中，麦叔亲手将这个黑警缉拿归案，因为黑警的公信力遭到了质疑，他侦办过的所有案件都将被重启调查，很多亲手找到的证据都不能再用了。于是很多大恶棍借此机会找了最好的律师成功翻案，连环杀手多布森也是其中之一。因为黑警的关系，多布森蹲了5年大牢之后，又因为证据不足被释放了。可这货出狱仅仅3周，又固态复萌，重新干起了虐杀女人的行当。对于这件事情，弗拉克对麦叔还是有怨气的，因为他早就料到会有什么后果，因此当初也劝麦叔网开一面。要不是麦叔坚持将黑警绳之以法，也就没有后来多布森这档子烂事。但弗拉克相信麦叔是无辜的，他坚信多布森是自己跳下去的，铁面无私，不趋炎附势，不懂得玩弄政治，让麦叔在这个位置上寸步难行，稍微遇到点麻烦就会被局长拿来大做文章。好在他的人品过硬，手下们除了专业，一个比一个忠心。接下来上庭的是丹尼，他相信麦叔没有做过任何违反规定的事情，不想控方拿出了多布森的尸检报告。多布森鼻骨断裂，肋骨骨折，全身多处挫伤，这些都是多布森拘捕时被麦叔打的。可控方却认为多布森的尸体上明明戴着手铐，麦叔有公报私仇，对着多布森动用私刑的嫌疑。丹尼被气得无话可说，总不能当庭打女人吧。接下来是斯黛拉，当时麦叔在地下室发现了一个被折磨得遍体鳞伤的女受害人，于是他很愤怒地离开了现场，一个人跑去找多布森算账。在控方的逼问下，斯黛拉只能承认麦叔私自行动确实违反了部门守则。随着庭审的继续，眼下的情况对麦叔越来越不利，局长对着媒体侃侃而谈，
接着打击麦叔，迎来了民众的好感，手下们为麦叔鸣不平，身为女友的佩顿也心疼他。麦叔甚至开始反省他当初坚持要抓黑警的行为是否错了。巧的是，黑警也在狱中看到了新闻，他给麦叔打了个电话想要见他。于是在佩顿的鼓励下，麦叔来到了监狱。本以为黑警会对如今麻烦深陷的麦叔幸灾乐祸，没想到他反而很感谢麦叔阻止自己进一步泥足深陷。他知道麦叔很难打得过那些伪君子，于是劝他以毒攻毒。局长身边有个狗腿子督察长杰拉德，黑警提供了一条线索，那就是多布森五年前第一次入狱的时候，杰拉德曾犯过一次致命的错误，证据如今仍然保存在证物室里。于是麦叔拿着黑警提供的单号来到了证物室，他在当年的证物箱里发现了一根皮带，在上面提取到了狗腿子杰拉德的指纹。当指纹结果匹配的那一刻，麦叔终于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他带着证物来到了局长的办公室，告诉杰拉德，老子要拉着你一起死。原来五年前是杰拉德为多布森安排的囚室，当年的杰拉德还只是个小队长，而局长是主办警官。杰拉德将多布森关起来之后，忘记取走多布森的皮带，于是多布森趁着四下无人尝试用那根皮带上吊。这个连环杀手宁愿死都不愿坐牢，幸亏杰拉德发现及时解开了皮带。杰拉德没有看惯好犯人，而局长包庇了他，这要是不小心透露给了媒体，两个人的事业可都完蛋了。当年正是这个黑警替他们俩掩盖了错误，如今黑警又将证物送给了麦叔。不过呢，麦叔很好说话的，只要撤下了对他的内部调查，这事情也就过去了。麦叔离开前的邪魅一笑，让局长和狗腿子坐立难安。最后的最后，局长不得不向媒体澄清了针对麦叔的所有指控。谁说麦叔不会婉转正直，雨过天晴，我麦叔从不屈服。本集故事到此结束。大家有没有发现局长的扮演者很面熟？他是1957年出生的男星迈克尔·台·威廉逊。1994年他在《阿甘正传》中饰演新兵巴布，也是阿甘在越南战场认识的第一个朋友。巴布只是一个想捕虾的普通人，却被拉去了一场不知所谓的战争。巴布阵亡之后，阿甘用所有积蓄买了捕虾船，一个人坚守着对巴布的承诺。有意思的是，当时巴布和阿甘被一起分配到了单中尉的连队里面，而如今巴布却摇身一变成了单中尉的领导，这就叫风水轮流转。我是可乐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您的支持就是我坚持下去的动力，谢谢大家。